然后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洗手间。这个家呢是一共有6个洗手间的。那我们目前进行了装修的呢是3个，因为有2个是完全新建的，然后主卧的那一个呢，它虽然不是新建的，但是是比较新的。我说的新建就是新加建的，就是，这个房主他加建了相当于一层吧，在2楼，然后加建的那个位置呢，就是2个全新的洗手间。然后我去这里面去查了一下他的那个 permit 整个的一个图纸，以及包括，他做了什么项目，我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完全是符合我的这个审美以及我喜欢的这个样式的，所以就保留了。那另外的这3个洗手间呢，就是非常旧的，也是我不喜欢的风格，所以就请师傅把它，重新做了一下。那现在的话呢，这个已经是基本是完工的状态了，纯白色，没有任何的就是其他的这种装饰。然后这个灯就是我在 Amazon 买的，这个灯我买了好几款，它有1个灯泡、2个灯泡或者3个灯泡，你根据墙的大小来吧。这个镜子还没有挂上去，今天刚刚到货，然后这里还有一个镜子在楼下，没拿上来。那这一次呢，所有的这个柜子我都是直接选择的 IKEA 的，因为我觉得 IKEA 它就是比较方便，你不用每一个配件都自己选，相当于那种一键购物。那你买它这个手盆的话呢，它所有的这个配件，包括水龙头啊，然后下面的这些就是开门的这个小东西，全部都会包含在里面。而且呢，就是我们家就只有4个人嘛，2个小朋友，2个大人。然后我们其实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卫生间，这个卫生间是在就是 hallway 2楼的 hallway 里面，基本上就可能不太会有人去用吧，可能很偶尔的情况下才会用一下。所以呢，这个材质，我也没有说是一定要挑非常好的，因为大家经常会在网上就是 complain 嘛，说 IKEA 的东西材质不是很好。它的这个木柜的确材质一般，不像那种实木的那么耐用。但是呢，我觉得大家也可以看一下，就是这个洗手间是不是会经常用哈。像我们这个，我觉得一个月能用上一次，可能就差不多了。而且这个房子的话，我们预计希望啊是在这里住大概8到10年的样子。其实我每搬一次家都说希望住8到10年。但最终的结果就是大概住个3、5年，然后我们就又搬家了，又换了一套房子。所以呢，我觉得对于我们的这种状况来讲，IKEA 的一些东西还是蛮好的。这个地板呢是我选的，现在上面有一层灰啊，有点脏。这个地板是在 Home Depot 买的，我买了很多，就是3个厕所里面有2个都是用的这款地板。然后这边的浴盆也是从Home Depot 买的，然后这个墙上的砖呢是我让师傅贴的这个鱼骨纹，我把灯打开一下，这样看着就比较明显了。我觉得这个师傅贴的真的是非常好看，我们还没有请清洁工来清理啊，所以这个上面都是有点脏脏的，都有一层灰的感觉。但是整体上，我觉得他这个手工做的是非常好的。然后这边很简单的，就是一个淋浴的这样的一个东西，就完全其实完全根本不会有人在这里洗澡哈。然后这个东西可能师傅一开始的时候没选好，这个东西我要把它变成一个黑色的。对，然后这边呢就是有一堵墙，然后出来的话就是，我刚才站的那个 hallway 了。就整体来讲，我觉得，还是比较符合我的期待的吧。看这个线的位置，就是将来会挂这个镜子的位置，就会把这个镜子就挂在那里。这个镜子我很喜欢，它的形状是那种不规则的形状的。然后，而且这个镜子也很便宜，就是在 Amazon 上面买的。挂一段时间，如果不喜欢的话呢，就直接丢掉，然后再换另外一个形状的，这样也是可以的。这边呢是我们的另外的一个入户门，然后
这个是我在这次装修中迄今为止最最最最最喜欢的地方，所以一定要跟大家重点的介绍一下。这个是洗衣房，有些人在网上也会把它叫做 muddy room，也就是你从车库进来之后，然后在里面就是把脏衣服啊、脏鞋子全部都丢在里面的这样的一个地方。这边门呢，这个地方，这个门就是我们的车库，旁边有两个衣柜。然后呢，这边进来之后就是这个 muddy room。先说这个砖吧，我真的太喜欢这个买的这个砖了，是在 Home Depot 买的。这种排列的形式以及它上面的纹路，在我的心里真的是完美。然后它现在上面有一层灰，有点脏哈，就是白白的有一层灰。那如果把它擦干净之后呢，它这个黑色会黑得更明显一些。然后这边呢，因为是属于之前房主的加建部分，所以它的窗子都是全新的，所以这个窗子我也没有换。整体的这个全部刷的白色的，然后整体的这个橱柜全部是来自 IKEA。IKEA 它有这样的一个 laundry room 的一个套装，我当时也是，首先我觉得它比较实用，其次呢就是买起来太容易了，一键下单那种，所以我就直接买了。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安装好之后的这个样子啊，这两边有两个比较大的这样的一个空隙，这个是根据我们家自己的这个洗衣机和烘干机的高度来的。因为我现在的家里呢，洗衣机、烘干机是新买的，所以呢，我也不想就是搬家的时候再买一套了。然后呢，我就会把它们拿过来，把这边之前房主留下的洗衣机和烘干机换到那边去。因为这个房子离我们家非常近，开车的话大概5分钟左右就到了，所以呢，兑换一下，这样的话呢，我就不用再买了。这个师傅做的非常细哈，你看他在把这个架子给我放进去的时候，这个踢脚线是围着它过去的，上面现在全部都是灰，需要就是将来请这个清洁工去清理一下哈。然后这边呢流出来的就是一个是下水口，那个实在是弄不进去了，因为我们不想要动，这也是我的一个意愿啊，就是我不想要动它的上下水。以及电路的位置，所以呢，就只能这边露出来一点点。对师傅来讲，他觉得这个是挺不完美的一个事情，但是我还是觉得没有太大的必要，就是要动这个水路。所以呢，我就在希望他在原位置，就是给我去做这个东西。目前来讲，我还是非常非常满意的。上面这个吊柜也是来自 IKEA 的，然后这个柜子是直接钉在墙上的。这边的话呢，就是一个洗手的洗手盆。这个洗手盆其实右边这个是可以切割下来的，但是我呢特地让师傅不要给我切。是这样的，就是我下面的话呢可能会放一个脏衣筐啊，或者是一些其他的东西。我不希望这个台面过小，所以呢这个是我要求让它保留的。如果大家不喜欢这样的话，也可以请师傅把右边切下去。上面的这个板子在过来的时候，它是一个整体的，是整块的这样的一个板子。那中间的这个水槽是要需要师傅切割的，所以如果你是想自己 DIY，自家的那个洗衣房用 IKEA 的这个东西的话，那你千万要注意一下，你是否有这种切割工具。我一开始买的时候，我也以为它这个水槽就是直接放下去就行，跟厕所的那个一样的，但其实不是的。这个来的时候是一个完整的木板，中间的这个切割挖槽其实没有那么的容易。包括我们的这个手工，我们的这个装修的师傅，他也是花了一段时间才把它切好的。然后上面这个地方现在是空的。如果你去看 IKEA 的那个效果图的话，它从这个地方一直到这个地方是有一个晾衣杆的。这样的话呢，有一些手洗的衣服就是，可以直接滴在下面，就是在挂在上面悬挂晾干。我非常喜欢这个 idea，但是呢，它的那个样板间比我这个要小，所以说它来的那个杆子我用不了，太短了。就是这么大的位置，而且我也觉得这么大位置挂一个晾衣杆，
多少有点奇怪，所以呢，我在 Amazon 买了一个可以伸缩的这样的一个黑色的晾衣杆，之后完全完工之后，我可以发一个 room tour， 然后再跟大家来，看一下它的那个杆子是可以直接就是折叠，全部折叠靠在这边的墙上的，是一个黑色的。你需要的时候呢，把它拉出来，拉到这个位置，然后上面可以挂上衣服，然后它下面就可以滴到这个位置了。我非常非常喜欢这个，洗衣房，我觉得这个是迄今为止我大概就是在目前，基本完工的这样的区域里面我最喜欢的一个了。这边呢，它其实是一个独立的一个套间，那跟主要的那边的那个套间是完全分开的。这边呢刚刚补了灰，然后还没有开始粉刷，然后把这些补完了之后要等它干了，然后再去粉刷，刷成白的颜色。这些门啊，或者是这些墙板啊什么的，都是需要重新粉刷的。然后这边上去呢，会是我们的一个套间，然后现在呢有很多杂七杂八的一些工具放在里面。这边实在是太乱了，而且除了刷墙之外，这个房子我们其实也没有做太多的东西，所以呢就随便带大家看一下这个另外一个做的洗手间吧。这个洗手间所有的东西呢也是来自 IKEA， 然后它是另外一款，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。这边的灯跟那边的洗手间其实是一个款式，只不过这边因为这个洗手间很小，所以只能放下一个灯泡的这种。这个镜子也是 IKEA 的大镜子。然后关于这个水槽啊，其实非常有意思。就我买来这个水槽的时候呢，这个装修师傅就问我说："我后面这个位置为什么没有那个挡板？"哎，我才发现哦，原来那个地方应该是有挡板的，是为了防止这个水溅到墙面上嘛。然后我才刚意识到为什么我很喜欢 IKEA 这种简约的这个设计，就是因为它没有那个挡板，所以我就跟师傅说："这个墙面漆是防水的吗？如果是的话呢，我就是不太想要这个挡板。"那师傅就是说："如果你不是经常在这边去洗衣服，经常用水泡这个地方的话，其实墙面漆是不用太担心的。"所以呢，我们就在这边打了一层胶，这个胶是上下都有打。然后呢，就让它做的比较隐形一些，所以就去除了这个挡板的这个东西。然后旁边呢有一个小的这样的一个柜子，其实这边客房基本上也不会经常有人住，可能是我们的爸爸妈妈，从国内过来玩的时候，可能会在这边偶尔住这么个一两个月吧。所以呢，这边呢这个小柜子就可以放一些浴巾呐，或者是他们来的时候他们想放的一些东西。这个架子呢，就是放一些日常的什么那个纸啊或者之类的。这边的话呢，我们也是做的这种鱼骨的这种拼纹，跟那边的洗手间是一样的。然后下面呢是一个铸铁的这样的一个浴盆，然后下面这个地板跟那边的地板是一样的，也是 Home Depot 买的，但是因为这边它的铺的面积比较小，所以看不出来就是那个感觉。那边的话，那边的那个厕所，因为它铺设的面积比较大，所以看上去就更好看一些。